是那个，我觉得挺感谢张总的，然后也算是给我们出了一大口气，是不是，家人们？不能给小慧，家人们，我们能上到直播间，张总能给我们，他就不会给小慧，知道吗？哎呀，然后我看看，哇，真的是张总去哪儿了？他啥情况呀？他是卡掉了吗？停下来，我先关掉啊，关掉。会不会发脾气？不会不会，家人们啊，张总不会这么做事情的啊。那个小慧在不在？小慧不知道呀，小慧在不在直播间？下了一单，家人们你们放心用就好了啊。我这么跟你说，小慧，我再告诉你啊，我不是一个普通的助理，知道吗？我也不怕你去跟大宝说什么啊，我真的我也不怕你去跟大宝说什么。既然呢，张总都已经公开了我的身份了，我也不想跟你那个啥，就是我觉得你要是还想跟张总做生意，咱俩一会儿呢就好好沟通，你就不要再跟大宝给我扯这么多，好吧？我真的很尊重你了，我已经很尊重你了，但是你不是看不起我直播间里面的这些叔叔阿姨吗？看不起我的粉丝吗？你不是说我的粉丝用不起吗？丢不丢人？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小慧这样做丢不丢人？我真的是昨天非常非常克制，因为大宝在旁边，知道吗？大宝在旁边，而且我觉得小慧，我当你不懂事，你应该比我小，我当你不懂事。但是，我希望你看一看，直播间里面的家人们用不用得起？你再这样子搞下去，你丢不丢人？小慧，你好好想一想，好吧？我也不怕你去跟大宝说。我不想仗势欺人，我家人们，你们了解糖糖，我从来不在直播间说我是做什么的，我是怎么样，但是我很感谢张总今天来了，也很给我面子，确实也很给我面子啊。来，咱们打一波正能量啊，家人们，今天咱们解气，解气，解不解气？解气的话，咱们打个解气啊。来一波正能量，我们打个解气啊，家人们。我也觉得挺解气的。我说了，我们无心去害别人，但是我们不能老被人欺负。我真的是觉得我在让着他啊，真的，小慧，我真的是让着你，但是小慧可能她不理解，她会觉得我糖糖是不是？好欺负，咱们这个事情今天我觉得很幸运啊，也很巧，刚好呢这个大宝也不在，我觉得如果小慧你在的话，咱俩就好好沟通一下，好不好？咱们好好沟通一下，然后比有些事情不用麻烦。大宝的就不用麻烦大宝了。如果你在广州有什么事情，你好好跟我说，我来帮你解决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你说咱们还帮不帮他？如果等一下小慧能好好跟我们说话的话，我们还帮不帮他？毕竟是大宝以前的朋友嘛，家人们，他毕竟是大宝以前的朋友，我们。也不要把人一下给弄死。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听家人们的吧，我听家人们的好不好？我听家人们的意见。我先问一下咱们管理员，咱们管理员不会把小慧给踢出去了吧？
我刚才说话小慧能不能听见？来，管理员出来，有没有管理员把那个小慧给踢出去了，还是给他拉黑了？没有吧？不帮他，帮还是不帮他？有没有管理员刚才把小慧给拉黑的？咱别把人拉黑啊，别把人拉黑，拉黑不合适了。不帮他，他如果缠着大宝怎么办啊？嗯，不帮我，家人们啊，你们听糖糖分析一下啊。嗯，没有来，我们听糖糖分析一下。我今天呢，刚好大宝出差，大宝不在，然后小慧如果来，我是想我们好好去跟他沟通，帮大宝把这个事情处理掉，知道吗？因为大宝这个人本身他，你们知道他不善言辞。所以说既然小慧来找到我了，我希望今天我们把小慧这个事情解决掉。最好的解决方式呢，最好的解决方式，我觉得啊，最好的解决方式是我能让小慧欠我个人情啊。家人们，咱们做事情理性一点，我希望她能欠我个人情，我能帮他一把，然后把这个事情好好解决了，好聚好散，以后呢也不要让他再去困扰或者骚扰这个大宝，知道吗？我是觉得，我不是说要帮他，我是觉得不然的话，今天这个事情搞成这样，张总肯定是不要跟他合作了。他这次来广州，第一来找这个大宝。大宝不理他，来找张总，咱们把张总这个事儿也给他整黄了。你觉得他会不会特别恨我？家人们，他会不会特别恨我？就是我怕就是小慧会有点接受不了，知道吗？至少说，哎，我真的无心去把他搞成这个样子。我跟你讲了，人品有问题，总会有人教他做人的，你知道吧？我不是说怕他，我是觉得没必要把他整成这样。如果他还能好好跟我讲话，如果他能理解他现在做错了啊，然后我把这个事儿给他整成了，他是不是能够好好的就走了，就是或者怎么样的？家人们，你们给我一点意见好不好？要不要帮他？我确实是想那个什么，不帮。来，这样家人们，我听一下家人们的意见啊，觉得要至少说我在生意上这个事情上面，张总这儿我给他缓和一下，然后让他把这个生意做成。支持的家人们，觉得要帮的咱们打一个帮，不帮的咱们打一个不帮，好不好？我听家人们的意见，因为我觉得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可能糖糖的说话也不一定是对的啊，但是我是觉得我不想把小慧整得太感情也没有了，事业也没有了。所以说，但是我还是听家人们的意见，我帮不帮他，觉得我可以帮他一下，帮他给张总这个事情缓和一下的，咱们就打帮。觉得不帮了，咱们就打个不帮。我觉得小慧今天估计要被我们搞得哭掉了。不帮，他求我了再帮。他不给我面子，不帮。来直播间的家人们啊，来，我现在我连两个家人好不好？
想跟糖糖连麦的，咱们刷一个眼镜行吗？我连三个家人，我听咱们家人的意见，好吧？想跟糖糖连麦的，咱们刷个眼镜，前三个我拉你们上麦，你们来告诉糖糖应该怎么办，好吧？现在应该怎么办？我还是听家人们的意见嘛，好不好？我自己真的我拿不定主意。要他道歉，石玉来说话，认错了就帮我，这样他会觉得我在整他。对，家人们你知道吗？我相信很多家人们看到了这两天发生的所有事情，糖糖无心去害任何人，然后但是造成的结果他就是会觉得我在整他，知道吗？干啥呀，都不上麦呀，这咋今天都这么低调。来申请来，要跟糖糖连麦，咱们申请一下好不好？我拉三个家人咱们上麦，跟糖聊一下，你们给我点意见好不好？然后想让我拉你上麦的，你在底下打一个上麦好不好？我正好能看到你们，我听家人们都给我点意见。受气，那我随便拉了啊，家人们，我随便拉了啊，我看一下谁申请了。你们这都太低调了，来，我拉一个安琪好不好？我看一下 ，Hello， 嗨，你好，你好，家人，我是糖糖。糖糖你好，哎，你做的事情，哎呀，实在是太聪明了。啊，是吗？家人，你给我点意见吧，好不好？应该喊姐姐还是喊阿姨？我是这么想的。你过一段时间再说，不要着急的去帮他，对吧？让他那个有、好像有那个自己，哎呀，我这件事情是做错了，对吧？让他后悔以后，他来对你说了，你然后再帮他，那是人道了，对吧？你现在不要去帮他。你如果他轻易得到的话，他下一步不知道又会怎么样，是吗？因为是这样啊，家人们，我是觉得，因为他这次来，他就想找张总，然后今天这估计张总这儿他是没戏了，对吧？然后如果是没戏了，他专门从福建跑来广州，就是搞他这个生意跟大宝这个事情，那他这个事儿没整成，那他在广州是不是不走了？他不走了，我就怕他回来再找大宝这儿一哭二闹三上吊啥的，你知道吧？我有点担心，然后他又觉得说我是不是害了他怎么样呢？所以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的，因为他自己也会去觉醒。你今天晚上他自己也会去想，哎呀，我昨天、今天这两天我这个事情咋做的这么糟呢？对吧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他自己也会来道歉。对吧？如果他说话好听的话，你可以那个婉转一下，那可以的，是吧？那如果他什么好话都没有，哎呀，让他白说了，那好像有点过不去吧，有点接受不了。明白了，家人们，那我今天晚上先不帮他了，我应该让他，我先让他冷静一晚上。对对对对对，我应该 对不对，家人们？我应该让他冷静一晚上。是的，应该是要这样的，对吧？让他自己去醒一醒，等他醒了之后，然后他肯定会来说的，对吧？他知道错了，那就你该帮的就帮吧。他会不会今天家人？你觉得他今天晚上会不会去找那个大宝说这个事情？家人们，你们觉得他今天会找大宝说这个事儿吗？如果他是看了那个跟连线跟张总连线了，他看到了，或许会去，应该他会去。那你就听那个大宝嘛，大宝他会也，如果他跟他说了，
他肯定也会跟你说的，对吧？嗯，到时候也听听他的意见吧。其实我觉得他不会，我刚才想了想啊，嗯，姐姐，我觉得你看，他如果想跟张总合作的话，他今天应该不会跟大宝说，他要想一想这个事儿怎么跟我沟通沟通，他跟大宝说，这事儿估计就不好办了。他肯定也说不出口。对，他如果跟大宝说这个事情，对，你看也有家人说他应该不会说，是不是？然后他，我想有可能的，因为什么呢？他自己，弄得太糟糕了，对吧？事情搞得太糟糕了，现在他没有脸，回过头来再跟你来说，借着那个大宝的那个面子，或许会跟他联系。嗯，我觉得他应该不会说，来，觉得他今天不会跟大宝说，咱们扣一。觉得他会跟大宝说扣二，我觉得应该不会。我觉得小慧还，我听起来感觉她是挺爱面子的，这个女孩子是不是？还是挺爱面子的。嗯，你觉得家人们分析的都挺好的，挺对的。你再叫一个家人来，叫一个平哥来，叫一个。叔叔，哎，你好，平哥。喂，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平哥，你怎么看呀，平哥？不用帮啊。不帮他。嗯，让他反省去。你帮了他，他现在这么轻易得到了，他就下一步更加怎么样的？嗯，让他懒一点，让他反省一下。嗯，就是这样子的，我的干法就这样子。没错，是的，我觉得哥哥说的对，就是如果我要是。太轻易的就帮他了，他以后会不会经常找我？应该也不会哈，他也不会经常找我。你像那个什么黄毛一样，那个阿伟，那个他不是给了3万多给了他。现在不是经常来找麻烦吗？这样啊。那个阿伟那边啊，那个我看过了，又不去报警，像这种人都不去报警的话，经常来搞事情的。嗯，那也不会。钱是解决不了问题的，我都跟他们说跟那个。那个黄毛啊，嗯，但是小慧这个的话，他这个不是钱的问题，他可能是需要一些关系上面的一个帮助，这样子，嗯，还好一点，哦，是吧？我觉得这个还好一些，就是他小慧这个的话，嗯，他可能是需要关系上面的一些这个，是吧？对呀，我都连怎么我排到最后怎么？把我拉上来了，我随便拉的，我都不太会说了。我拉一个，啊，我下去了，我下去了，你找一个会说一点的。好，谢谢平哥给的意见啊、哦，然后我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薰衣草吧，来拉一个薰衣草，来一个，来，薰衣草你好。哎，你好，糖糖。哎，你好，阿姨。那看了你这个直播，那个小慧啊，我感觉啊，她是应该得到一点教训。嗯，因为这个人不知道天高地厚，也不懂得什么叫感恩。她只钻到自己的脑子里幻想，什么农村的了，什么人家说，
哎呀，我就想他这个人很无知，很狂妄，所以说啊，这个社会啊，应该对他也是对他帮助，让他失败上几次，他自己不成长，谁帮他也没用。嗯，他和那个谁大宝的感情啊，他直到现在他都会认为人家会原地等他，他在那幻想，所以说这个人啊，他不知道他。你。